老板，听说你们新来一个特助。对啊。那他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大户，那我们公司的资料给你。真的是一场噩梦。会吗？可是我印象中，我记得应该是。让我拿我们公司的资料。怎样手感？对啦，其实我觉得某些方面跟我们家的GMP是蛮像的。怎么说呢？还是我请我们的服务人员跟你说明看看。好啊。其实三浦的GMP服务就像拥有一个随时备战的员工一样，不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都可以精准去克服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很多，就像是24小时365天维修服务，全年无休。三浦保护可延长至12年。每月巡检及采水化验，零件部品预防性更换，每年定期调整以维持锅炉效率。远端通讯服务。以上是 DMP 合约保有内容。如果对以上内容有任何问题，请洽三浦全台各据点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